昨天上午10时左右，杭州临平一市场发生火灾。截至当日19时，火灾现场搜救工作全部结束，累计送往医院救治11人，另有14人在院观察。截至当日24时，其中有4名伤者经抢救无效死亡。公安部门已依法对相关企业责任人进行控制。